我们这个直播间会教一些原配如何的收取外面2+1跟你老公的照片，结果这个2+1有点傻，亲自的把证据送到了原配的手上。没有，我心想就是说啊，他那么久都没有说要分开啊，那我就想就是气他老婆，就是说会不会识相的退出？谁知道他只回了一句辛苦了。啊，不好意思。老师你好。你好。就是现在我爸妈嘛，他不同意我跟我男朋友在一起嘛，那我想要跟我男朋友分手，但是他现在呢赖上我了，那不跟我分手，然后纠缠我，我不知道要该怎么办。是哦，你男朋友是纠缠你啊？我怎么称呼你啊？可以叫我小陈吧。小陈吧，还不确定哦。好嘞，小陈同学，你今年几岁啊32。32岁哦。啊，你男朋友嘞47，他大我15岁。哇，现在好流行哦，这个也不叫姐弟恋了，那叫做叔伯恋吗？还是叫做47、32，大了一轮多哎。以前我谈的几段恋爱，男朋友都很年轻幼稚嘛，那没安全感，就我觉得然后我现在就想找个成熟的嘛，那刚好去年聚会的时候就认识了他，那我觉得他挺有趣的，而且很成熟，然后我就很迷恋他，那我就感觉心里爱上了他，后来呢就是越来越熟悉了。然后他那么大肯定有老婆啊，他跟我说他跟他老婆是性格不合，是为了宝嘛才勉强在一起的，但他现在呢想找到了真爱，然后他承诺就是要对我好，要给我一个家。他说他会跟他老婆那个分开的。虽然他当时有家室也有宝嘛，那我感觉他对我那么好，所以我也就不在乎嘛，因为之前的都很幼稚，都没有这种感觉。那我心想我喜欢他就行了，而且他也很舍得为我花米嘛，就是给我买了很多的名牌啊，那个首饰啊，他还会带我去那个旅行，就是到处玩。那我就觉得他对我这么好，然后让我的很上头，那我就越来越离不开他了。哦，你是对那个名牌包、名牌的表、名牌的衣服上头啊？对那个到处旅游，还有他的米上头，是吧？但是他对我的那个感觉，就是他给我的感觉，我也就是感觉很上头，很舒服，因为他对我就是很爱护的那种感觉。哦，很爱护哈。那可是人家有家庭呢，你一开始交往的时候你就知道吗？我刚开始就心想他对我那么好，可能是那个分开了就是没就两个人可能分开了还是没有，然后就是后来聊了就知道他是那个有家庭了。他说他跟他老婆就是不和嘛，那他也有承诺跟我说他要给我一个家。哦，给你一个家，然后把原来那个家给拆了，对不对？啊、他这是多久以前的事啊？你们认识多久啊？我们认识了2年了。2年哦，这种关系2年了，他老婆都没发现吗？就是刚开始嘛，就是可能是没有发现，但是我们谈了1年多的时候嘛，那我就想气他老婆，因为他也没有说要分开啊，那我就把我跟我男朋友的那些就是玩的呀比较亲密的照片，我那个发给他老哦，婆了。亲自送上了证据，是吧？我们这个直播间会教一些原配如何的收取外面2+1跟你老公的照片，结果这个2+1有点傻，亲自的把证据送到了原配的手上。你是要玩2+1，然后还没脑子啊？信不信？没有，我心想就是说啊，他那么久都没有说要分开啊，那我就想就是气他老婆，就是说会不会识相的退出？谁知道他只回了一句辛苦了。啊，不好意思。我笑得
太夸张了，抱歉抱歉。他老婆跟您说您辛苦了呀？就他也没有闹，没有说啥，然后可能就回家就跟我男朋友可能有吵，然后我男朋友就让我低调点，他说他老婆已经开始在查我们了，然后我男朋友不知道是我给他发的照片嘛，那我就认为他根本就没打算跟我在一起，家人们，稍等一下，小陈啊，家人们，你们听了这么多二加一故事，你们觉得这个老婆牛不牛啊？看到发了那个，看到二加一发那个把证据送上门以后，回一句辛苦了您啊，有没有？你们觉得这个原配牛不牛？有没有验证我说的？我常常跟那些原配说，他说我要去找那个二加一，我要去他家敲他的门。我说千万不要，你知道像处理这种问题，谁越沉得住气，谁越牛，知道吗？超级冷静，这个原配是一个厉害角色哦。我个人认为小陈你是搞不过啦哦。那后来你就这样搞人家说你辛苦了，然后嘞？然后不是因为这样子，我男朋友没有说要就是能分开啊，他们也没有分开啊。然后我就心想，我就再给他找点事吧。我就趁他老婆回娘家的时候呢，我就叫我男朋友就跟他哄着，跟他说去他们家嘛。那在他家里就是我就心想就让他老婆知道嘛，然后就想着看他会怎么样嘛。然后我知道了，他老婆头发是黑的，你把它染成黄的，然后搅了一撮，撒在各地，然后让这个原配看到，哎呦，我是黑头发，为什么你是黄头发？为什么有黄头发在我们的床上？是不是？没有，这一次他老婆不是这样子的，不是，他老婆就直接带那个亲戚朋友来把我削了一顿。那闹成这样了，他们不就分开了吗？那他俩分开后，就是他老婆就分走了大半的财产嘛，因为他有证据嘛。那我男朋友的厂子也因为那个流动资金无法运转了，就经营不下去了嘛，破产了。然后你把人家搞黄了，对不对？那我心想，我本来心想就是想让他们早点分开，然后没有想到就是他现在这样子，我才知道他平常就是吹牛也根本没有那么多米。他说他之前有多少多少，然后现在呢也没有没那么多米啦，就不符合您的这个选老公的标准咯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我说了嘛，你上头是因为人家送你的包，是因为人家给你的啥，给你的这些好处没？现在人家没米了，破产了，不要了吧？那现在就是他说他因为我跟他老婆分开了嘛，那现在他想要跟我在一起了，那你都不知道，他自从他跟他老婆闹了以后，那个本来他就大我15岁，然后现在邋里邋遢的，精神气就像就有那种老男人的感觉，就精气神儿啊，对，然后还有那种老人味儿对。在说我吗？然后我现在心想，我就不想跟他在一起了嘛。然后呢？那不是就是我也这个年龄了，然后家里也催嘛，就催我让我早点结婚嘛，那说我不处对象嘛。那我之前我谈的那个就这个男朋友的时候，我有说过嘛，那我家人都觉得他大我那么多岁，他就不愿意嘛。都不愿意，就叫我找个年轻一点的。那前段时间我就遇到了一个跟我年龄差不多的一个房地产的老板。过去那个你一直期待人家跟老婆分开，你也把人家搅黄了，然后嘞，人家现在要来找你，又嫌人家有老人味儿现在你又认识了一个房地产的有钱人吧？我猜一猜，是不是？还好吧，也没有多有。但是他关键是他年龄跟我差不多，那就是年龄差不多嘛，那还觉得还行嘛，那家人不是也催婚嘛，那我就心想，不然就处一下吧，那看一下那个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们就结婚嘛。我心想，
就是跟他谈嘛。那没有想到我都跟我这个之前这个男朋友，我都跟他说，我说我们分开吧。但是他呢，他就他根本就不要分手。他说，就是如果不是我当初通知他老婆嘛，不是我作，他根本就不会落到这个地步。本来他都想准备转移那个资产的嘛，那就是被我破坏了。那现在要让我对他负责，现在就他说赖上我，他就赖上我了。他说他不可能跟我分开的。如果要分的话，他就说必须把之前他给我花的那些米都还给他。哦，很多米哦。好啊。那现在呢？现在他也查到了，就是我现在这个对象了嘛，就是有一天那个房地产的大亨，是不是？对，就是这一个。但是有一天我去跟我现在这个男朋友约会，他就也不知道他查出来了，他就突然出现了。那我不知道要咋解释嘛，他就一下子就出来了嘛，那还叫我的名字，那我也不知道该跟我那个男朋友介绍嘛，我就跟他说他是我叔嘛，然后他也就顺，就是他说然后就还加了我对象的好友。哎呦，哎，小陈啊，你做事哦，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你现在开始，是不是你这个有意味的老人味的叔准备对你产生报复了呀？是不是？我就现在就很担心他都不知道会跟我男朋友聊啥。我现在就担心他就是会曝光我的事，你不用担心，因为现在你连麦的时候已经曝光了。我就把最现实的都告诉你，你以为所有的事情都像你打的这个如意算盘，你就准备好那个拜拜吧，好不好？跟这个拜拜啊，但是就感觉还可以，就是我现在不知道该咋办。你都曝光了咋办啊？不光没曝光咋办啊？我跟您说哦，因为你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听起来你选择对象都是以有没有米为主嘛，是吗？因为现在也很那个现实啊，你看这个社会没有米怎么生活嘛？不是说那个什么啊，不是你真要，只是为了生活所逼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找个经济条件好一点也没错呀。啊，可以，但是呢，经济条件好也要有底线嘛。昨天好像有一位连麦家人也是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为了要米，结果失去了很多，然后没有底线。我真心的要跟您说哈，小陈，我们谈恋爱也好，找经济条件好的也 OK，这是找帅的都 OK 啊，这是你的选择。但是你要知道，第一段有婚姻，第二段这个东西你只不过快要被你的那一位所谓的大叔来报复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因为你曾经这样子伤害过别人，他只是把你曾经伤害过他的，然后怨气再撒在你身上。他既然已经加了你现在这个男友的信息，你前男友明天就会打电话来找你了。他会把什么事都说啊？什么事都说，这是必然的。再来一个就是你要准备好2份钱哈，一份是给那个老人大叔的，一份是在这个房地产的这个大亨，你收了人家多少钱，你准备好这2份钱，赶快把钱还给别人，好了事，要不然我怕你连小命都不保了。那我也没，我只是我们谈的时候花的，也没有说我向他借啊啥的呀，没有啊。好啊，如果现在房地产大亨不要还就算了，你就拍拍屁股快走吧。我是觉得这2个男人你都不可能要到了啦，不会跟你在一起了，因为你太现实了。那现在就是那个我之前花他的米，花我前男友的那些米还要给他呀？就分了，干嘛还要给他呢？好啊，不给行啊，反正他就纠缠你呗，你就被缠的烦死，烦到死，烦到爆啊，也可以啊，你只不过在还以前的债，好吗？那如果他都把我现在的缴还了，我干嘛还要还他米啊？我这个问题回答过了，我可以再说一遍，你要去跟你的那个老人男友聊，我就不还，你看他能咋地，是不是？听明白了没有？
就是说跟现在的这个男朋友已经没有继续的啊，可都能了。不可能，谁知道你的状况，还想跟你家人们？如果你们知道像小陈这样的男人也好，女人也好，伴侣也好，你们会继续交往吗？我们吓都吓死了啊！爱钱又无脑啊，然后呢，想要快乐的这个婚姻，然后又找一个有家室的，你是不是真的？绝对不会嘛！你看人家根本就不会要跟你，因为你知道你的爱也好，你的婚姻也好，你的爱的价值观也好，就是认为别人都是工具嘛，你笨的不就是别人的米吗？所以人家会躲得你远远的呀，看到了吗？那我之前我就想跟我之前的那个男朋友嘛，但是他不是，我们都谈了2年多，他都不想跟我结婚啊，那我不是才会再找吗？那你过去这些事你就赶快收手吧，好不好？嗯，好。哦，人家都为你都跟原配分开了，也不是为啦，这男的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总之就是永远不要去搞婚内的这种有婚姻的，不管男人或女人，好不好？不会有好结果啦，我都已经掐指一算都算到了呗，你算不到？我嗯，之前跟他谈的时候，我是有想跟他结婚的，然后现在呢，不是这种情况吗？然后看到他那样子邋里邋遢的，就没感觉。你不是要跟他结婚，你是要跟他的米结婚，所以人家没米了，你就一脚把别人踹开，你说你会不会有报应啊？这么现实，不会有报应吗？哦，好啦哈，就先这样啊，小陈同学，行不行？我报应现在就是报应来了嘛。报应来了，对，报应来了，加油吧，嗯。好，拜拜，哎，老师要借由小陈的这样的一个案例，告诉大家，如果我们的爱带有强烈的工具属性，如果什么叫工具属性？这个男的帅不帅，高不高，有没有米？现在其实我觉得现在不管男女吧，我觉得都挺现实的，都看的都条件，然后每次都会来告诉我，没有钱能生存吗？把我问得哑口无言呢，好像有钱就万事通了啦。哦，对的，如果你现在的感情当然需要看条件，但是纯粹是属于工具属性的条件。什么叫工具属性啊？身高要1米8，学历要什么958，是不是？收入要很高，能够养得起你，最好还有时时给你买一些名牌包。No no no，这些都是条件，好吧？如果只有这样，那我可以告诉各位会麻烦的。我希望你们能够什么，呃，我希望你们能够除了在这种物质条件、工具条件之外，我希望你们能够有一些所谓的内心的这种满足的这种条件，好不好？